山洞。快来呀，灰比，斯克鲁比叔叔带了客人回来了。你好，皮太太。好啊，孩子们。我们很惦记你的。哦，真的。波巴伯伯。哦，他不认生。哦，斯克鲁比叔叔回来了，有礼物给我吗？哦，飞去！哇很輕鬆地在飛，悠閒地坐於千秋，姿態多美。誰人也讚好，個個都被迷倒，來回盪似空中飛舞。我就嚟跌啦！哇，好得人驚啊！小馬，送給我的嗎？齊來看看他，好輕鬆喺度飛，悠閒地坐於千秋，姿態多美。個個見到都讚好，全部俾佢迷倒。小松鼠喺半空飛。